哎呀，哎呦，干什么呢？吓我一跳！你三更半夜的做什么呢？在妈，来，过来，你敲2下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啊啊！哎，你们俩不睡觉干嘛呢？你来看，你来看，怎么弄的啊？爸妈，这个是我学语言编程课学习的第1个程序 ，Hello World， 就是你好世界的意思。当时我问老师为什么是这句话，老师说，从此刻开始，你的程序就拥有了生命。嘿嘿，这挺有意思的啊。跟我们好好说说。我特别喜欢编程，因为它就是一个简单的世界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，可以用字母和符号创造出你想要的东西来，是一件特别有成就感、特别有满足感的事儿。这喜欢不代表着适合呀。这女孩子干这个多辛苦啊！哎，难不成你是天才，不用熬夜加班的？妈，虽然我不是天赋异禀，但是干每个行业都不容易啊。我想把我的青春和精力用在我喜欢的事上。妈，我进这个公司真的很不容易，我不想失去这个机会。要不然你就给我1年时间，如果这1年里面我还是现在这样，那我就辞职。妈，您不是说过吗？不求我大富大贵，只求我开心、健康、快乐，这你说的吧？你不能骗我呀！哎呀，这怎么可能呢？你开心就好，啊，是吧？哎，老爸支持你啊！谢谢爸。哎，我也不是非拦着你不可，是吧？只要你将来不后悔就行。谢谢妈。哎，这个不辞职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能耽误找男朋友。哎，今天来的那个陈总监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哎，对啊，你现在到了该谈恋爱的年纪，哎，这一点上，爸爸妈妈是不反对你的，知道吧？啊，哎呀，爸妈，你们早点睡吧啊！行了，你也早点睡啊。好，早点睡啊。走吧。儿子，爸爸发现一个鱼锅，回头带你吃去。我给大家带咖啡了。哎呀，好，早上好，看看。陆离这是中了彩票了是吧？比中彩票还开心。那你赶紧说出来，好让大家伙好高兴高兴啊！就是秘密。哎，你弄他！对。来，哎，说不说？闹腾什么呀？哎，放下。优化测试做完了？还没有，还是策划部的需求修改了？那个也没有。还有你，有没有点自知之明啊？我的任务已经完成了。跟我出来。哎呀，今天江总要比以往暴躁呀！陆离不会就此殉职了吧？哎呀，行了，都别说了，走着。江总，我们来学校干嘛呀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每天早上都希望能见到你。石哥你好，请问你认识江一成吗？我们计算机系的大神，这里没有人不认识他。那他现在在哪儿啊？
现在应该在研究生院。对不起啊。没事。一成，等我一下。总是带着点志气，所以我总是欺负你。对不起。有时候你会有一点点任性，臭脾气。你跟踪我干什么？师哥你好，我我不管你是谁，别再跟踪我了。下面有请颁奖嘉宾，我校优秀毕业生立成科技公司创始人张立成上台为获奖者颁奖。恭喜！谢谢。电话响起，心里期待会是你，只要你声音响起，脸上会挂着灿烂的笑意。请颁奖嘉宾、获奖者合影。拍照了，拍照了。总是欺负你，对不起。没关系。走快点啊，傻笑什么？我就是没有想到还有机会跟师哥一起回学校。那你想不到的还多着呢。那我们接下来去哪儿？拜访李教授啊。你上学的时候应该也听过他的课吧？完了完了，见到李教授不就彻底穿帮了吗？怎么了？我肚子疼。疼得这么及时？你应该也是上学的时候见老师就肚子疼的人吧？我这是老毛病了。既然是老毛病的话，去教授办公室坐着吧。走。哎，师哥，我肚子真的疼，你能不能帮我买杯热饮啊？你这么拉着我怎么买啊？麻烦了。看你还有什么话找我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们找谁？我找李教授。教授不在。没事，我们等他下课。教授家里有点事情，已经先走了，你们等也没用。啊，好不凑巧啊，今天白跑了一趟。哎呦。多谢教授救命，晚点再给你解释。